Photona 进驻羽田医美啦。它可以治疗表皮质角化症以及全脸磨皮焕肤，还可以改善打鼾、治疗轻中度尿失禁等等的功能。它和传统的飞梭雷射最大的不同就是它使用的是气化雷射。气化雷射适合台湾人的肤质，可以让皮肤回春、除皱除疤。对水的吸收力是飞梭雷射的12倍，釉残留却只有它的1/10。治疗时只会有轻微热痛的疼痛感，反黑的风险也非常低，恢复期只需要约5到7天。最小的热伤害，最短的愈合时间。它还有创新黏膜式脉冲，可以让深层的胶原蛋白纤维收缩，可以改善治疗区域的松弛度与弹性。也就是说，打鼾、法令纹、漏尿等问题都可以透过 Photona 来改善，立即有感。3次治疗，维持时间大约1年甚至更久，无痛、无需麻醉、无恢复期，不会恢复到治疗前的最差状态。这么令人心动，羽田医美预约起来。